爸跟他妈都死了，这一个小孩算传染的有吗？不知道他咋弄的。他教练，你跟你妈跟你爸死了，然后你这病了，俺俩也不一味。俺哥去跟他学上三年级，俺给他一个桌。他叫老子不叫俺给他一个桌，叫俺给他分开。当时去的时候，那个小女孩在楠楠13岁，她和她的姐姐两个孤儿生活在一起。这是我第一次看到艾滋病人是一个孩子。回来之后我就说啊，咱们是不是成立一个协会来帮助他们。10年了，最大的改变就是孩子们的变化挺大的。现在他是一个鱼看，他是一个。那时候我还小呢，跟别人玩，别人都躲得我远远的。张妈妈，带我到这个学校学习，就开始有人跟我玩了。我当时就教他的时候，我心里也是很害怕的。可能大家这几年10年对艾滋病的了解是很多了，也知道哪些传播途径。这现在都很正常了。我们吃饭都在一起。我们吃饭都是在一起。其实艾滋病真的没有什么，因为那些小孩都很可爱。你时间久了，你就觉得当一个正常的小孩一样，他甚至比普通的小孩，内心更要丰富。一比下来，知道吗？很好啊，很棒。你要教旁边的小弟弟吗？我跟我朋友一起去吃饭，然后带着他一起，然后他们俩就是忽然之间就一见钟情了。他现在就是幸福吧，每天就是幸福，开心的笑，很开心。
长得比较可爱吧，人还好，就是人对这个病都是很害怕的嘛。当时我也想啊，但是有点矛盾心理。对，就有人很喜欢他吧，如果要是把给他分开吧，因为这个事情给他分开吧，就感觉都很不值得。在淮南联合大学学习会计。我高三毕业了，考大学，报的是天津大学。自己以前特别内向，不爱说话。现在也挺自信的，反正都过来了，就那一种感觉。从一开始我看到这些孩子需要帮助，一做就是十年，也没想过今后会怎么样。我最大的希望就是让他们能够就像平常人一样简简单单的生活，这是我最大的希望。